郑文婷后援会正式成立，支持者挥舞旗帜，大声力挺。咱只要迄票投了好，咱选出一个好的市长，咱选出一个好的立委，中央甲地方来共同合作，我相信家人会咱继续发展。最后的40天，我们一天帮郑文婷、赖清德拉10票，好不好？包括侨委会副主委阮昭雄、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以及现任立委蔡适应都来，一起为基隆市立委参选人郑文婷站台。咱林爱区的庙口今麦有较水无？有，伊比我较认真呢，啊，让伊去你欢迎服务安尼好唔好？好。这个非常优秀的议员，过去4年问政的成绩有目共睹，基隆的建设都有他的一份。我们要让这份专业、这个精神带进立法院，接棒蔡适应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文婷选调议员了后，我经营20几档的律师事务所，咱甲伊结束营业，为着就是要爱专心来服务咱的民众。所以过去这段时间，文婷才有法度用专业来服务超过2000人次的免费法律咨询。超过5000人次的爱心冰箱。回想到第一届当选议员时，郑文婷就把经营20多年的律师事务所给关了，展现全心全意为民服务的决心。像你这段期间，因为你没有办法工作，所以导致你的收入减损，这个你也可以跟对方，或保险公司那边跟他谈。郑文婷服务处内，他亲自带着赔偿申请相关文件，提供专业的法律咨询，专程慰问车祸受伤的民众。可是他是家里唯一的经济支柱，那没有工作资，没有办法出去工作，他就没有经济收入，所以这段期间其实他生活马上陷入困难了。那我们在得知这样的一个状况之后，我马上赶快跟吕先祖慈善基金会这边取得联系，看能不能来帮助这位民众。当选后，律师事务所虽然关了，但法律服务的精神却没有打烊。郑文婷把每一位选民当作是自己的家人，希望未来进军国会，造福更多民众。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。